阿弥陀经要解。尊敬的诸位善知识，大家好，请放掌。我们继续来学习正中分，到最后的12问答，最后一个问答。那么上一回呢没有讲完，这一个问答呢是问散心能除罪否？这个散心称明啊，能不能够除灭罪障？那藕益大师的回答是说，名号功德啊，是不可思议的，怎么能不除罪呢？当然就不一定能往生因为这个悠悠善善善心称名啊，就属于善善不是定善。这就很难敌过无始劫来的所积的重罪。那么下面要解为我们进一步说明这个称名是最要紧的，是以身信切愿，要持之一心不乱，这样就必定往生无疑当然，纵然是到临命终时，十念必生那都是用至心信愿才能够到达极乐世界。那如果拿不出这种至心信愿来，还是这个悠悠散散的来念呢，那往生是不可能的这是因为这种称名虽也有功德，但是绝对抵不上我们无始劫来的罪障那罪障最大的莫过于就是拿不出这种执心一天到晚这个脑子充满了妄想、无明，这个佛号压不住妄想无明，不能够深切的来求往生净土这种深痛的厌离娑婆的心生不起来，那这个就是所谓饱食终日无所用心，他这个往生的心没有真正升起所以纵然念佛做功课，都是悠悠散散。那下面呢，要解的文继续说：当知积罪，假使有体相者，尽虚空界不能容受。虽百年昼夜弥陀十万，一生中，
灭八十一劫生死之罪。然所灭罪如爪上土，未灭罪如大地土。这里是引证啊，在《华严经·普贤行愿品》里面，普贤菩萨自己说道：“从无始劫来啊，所积累的罪业，假使是有体相的话，也就是有体积。”纵然体积再小，那么积累起来，这些业都进虚空界，不能容受。虚空都不如这些罪业大。好在呢，这些罪业没有体积。它不是色法。不是物质的东西。但是呢，它也是存在的。所以是非常之多。多到怎么才能消灭呢？这里举啊，说虽百年，100年。所谓36000天了。昼夜24小时，每天阿弥陀佛10万。我们有不少人打佛七都能够一天念阿弥陀佛10万，这要很精进了。纵然你这么精进，而且不是打佛七一打就是100年。而且这每一句佛号都是至诚恳切的念，如同《观无量寿经》里面讲到，这个临终病苦折磨，地狱相现，所以奋力念佛，能一生啊，能灭81劫生死之罪，那。每一生都能灭这么多的罪，那一天10万生，再加上100年，36000天，每天10万生，那也就是36亿声佛号，这不得了啊！那所灭的罪呢？只是如爪上土，爪就是我们的手指甲，这个佛比喻啊，得人身者如爪上土，失人身者如大地土。你从大地上抓起一把土抛在地上，手指甲还夹着一点土，跟扔到地上的土那不成比例呀。那如是百年念佛所灭之罪，只是如手指甲上的土，而未灭之罪呀，没有灭的罪，如大地之土这么多。所以这个土这是比喻，表明这些罪。灭不完所以你想要灭罪才能往生是不可能的，只好待业往生。那罪业很多很多，但是凭阿弥陀佛的大愿力，我们这些罪业障碍不了我们往生。那下面
欧益大师啊，用一个比喻来说明，为念智一心不乱，则如见人突围而出，非复三军能制耳。这就是专重、专门讲一心不乱，他的功德。我们要待业往生，怎么待法？那只有啊，念佛念道，一心不乱。一心不乱，前面讲过，有事一心，有理一心。事一心不乱是浅的，也一样能往生。往生西方是凡圣同居土，或者如果能断见思烦恼的话，就入方便有余土。那如果念到理一心不乱呢，那就能入十报庄严净土，乃至常寂光土。这是一心不乱的殊胜利用，必得往生。那这样的往生是不是把业障都消了呢？没有，这里是比喻啊，说如同一个勇健的将士，突围而出。他本来被敌军呢重重包围，但是这个人勇猛啊，无畏呀，找了一个敌军最空虚的地方，突围而出。那这个突围就是表出娑婆世界。那些三军、敌军呢，就是表自己的业障。那他能够这样突围而出啊，就不是三军之力能够制服的。假如他跟三军抗衡，当然他敌不过三军。敌军人数众多，他一个人怎么能够对抗呢？但是呢，他能够这在重重包围当中找一个空缺，一下突围出去。那这个三军是表法，表三种烦恼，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这三种烦恼一下都能突破，因为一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能够拂断这三种烦恼。那也就是说，在极乐世界，这三种烦恼都不会起来了。那意思就是你已经突破这三种烦恼了。那这个比喻就很明显了。这个勇士不是说要把三军全部都杀光了才出去，他只要突围出去就行了。那我们呢？凡夫，现在具足三种烦恼，不用等我们把三种烦恼都断尽才去极乐世界，不需要。只要现在能念佛念到一心不乱，这就是突围出去了。烦恼有没有？有啊。那断不尽的，这些烦恼就是罪业嘛，罪业怎么能消得尽呢？消不尽，只有成佛了，这个罪业才能消尽呢。普贤菩萨的罪业，他还说进虚空界都不能容受啊。那我们凡夫怎么有可能呢？
所以往生西方就是用短时间奋力念叨一心不乱，这就突破了烦恼业障。一到极乐世界，这些业障起不来了，是被阿弥陀佛愿力加上自己的敬业压服下去了，所以在极乐世界就不退转，不起烦恼那么时间长了，这些烦恼本性是空的，所以久而久之它自然就断了就像这三军呢你突围出去了这三军呢总有他死的时候你时间久了，人总是要死的嘛，他死掉了就没了下面要解的文又说，然称名变为成佛种子，如金刚终不可坏。佛是一老人求出家，五百圣众皆为无善根。佛言：此人无量劫前为虎逼，师生称南无佛。今此善根成熟，指我得道，非二乘道言所知也。由此观之，法华名过去佛所，散乱称名，皆已成佛，岂不信哉？这里也是用比喻来证明。那前面是讲要往生西方，要持志一心不乱。那么如果你在世还没到临终，那必定要拿出1日至7日念叨一心不乱，那你就决定往生。那如果是到临终，也必定最后10年是一心不乱的念，才能往生。如果最后10年都没办法一心不乱，就往生不了。当然，最后这10年的一心不乱，不是靠自力，是靠佛力。在玄奘大师译的这个《阿弥陀经》里头说得很清楚，是讲弥陀圣众现前，慈光加佑令行，是阿弥陀佛用慈悲光摄受，加持我们这些凡夫，在临终时候一心不乱，心不颠倒，即得往生阿弥陀佛极乐国土。所以临终能够达到一心不乱，都是你自己至心信愿，感得佛力加持而成就的。那至心信愿呢，如果你现在就有，你一定是念到一心不乱不念到一心不乱，你不会罢休这才说明你有至心信愿。你要是现在不肯去念到一心不乱，那就说明你的信愿里头有问题，不是至心
所以至心信愿的人，他一定是对自己的烦恼习气痛下决心改过，因为这些东西障碍我们一心不乱，先得去除这些障碍，你才能够拿到一心不乱了。你一定是持戒，由戒得定，一心不乱是定。那不能等说到临终的时候我再来执行心愿，这个现在都拿不出执行心愿，你说你临终时候一定能拿得出执行心愿吗？你可不能够把你的来世当作儿戏现在就要痛改前非降伏烦恼，念佛要念到一心不乱，念到一心不乱必有效应，就是梦中见佛。如果你没有梦到佛，那肯定你没到一心不乱，那你就努力吧。不能指望到最后临终那口气才一心不乱。当然确实也有人到临命终时一到净土，这时候他善根起来了，他那十念十句阿弥陀佛也是一心不乱的念成功，感得阿弥陀佛现前接引。那如果他没有至心信愿那么只是随随便便马马虎虎的念佛呢，当然也行，是称名变为成佛种子，当然这一生是不能往生，可是他以后无量劫后呢还是一样能往生，因为他这个成佛种子如金刚终不可坏乃至他一佛号一粒耳根听到一句，也是成为金刚不坏的成佛种子所以佛号的功德就殊胜了那当然多念佛也肯定好嘛这个成佛种子越多越好那你要真想这一生就往生的话，那你就要吃到一心不乱那这里讲一个例子，佛在世的时候有一个老人，他求出家那么当时佛的弟子很多都证得阿罗汉了那有人来求出家呢，这些阿罗汉弟子先入定来观察这个人有没有善根，如果没有善根就不能让他出家，为什么呢？让他出家也没有什么意义，他反正这一生是不能得到要有善根，这一生才能够成就道业这个善根肯定都是过去生中所修的在三宝门中修的善根结果呢500罗汉一起入定观察这个老人，发现呢都没有善根阿罗汉他的宿命通可以看500世这500世当中，这个老人都没有种过善根，没有信过佛，没有接触过佛法没有在这个三宝门中种过任何的善根，
啊，修过任何布施，所以都拒绝让他出家。结果呢，佛呢，让他出家，大家就很不解，没想到呢，这位老人真的不久就证得阿罗汉了。大家就很不解，问：怎么这个人没有善根，怎么能够成就道业呢？佛就跟大家讲这个老人前世的因缘，说这个人在无量劫前，被老虎追呀，那他呢就这个上了树。那老虎没办法吃它了，就离开了。他失声称了一声南无佛，念了一声佛号。就这个善根，就成为他这一生得度的因了。所以到这一生呢，善根成熟。他能成就道果，那阿罗汉呢？看不到这么久远的事情，只有佛眼才能够无障碍看得到，所以你看看，无量劫前念一声佛号，都能够使令他这一生善根成熟，得道。那么可知，如果你能念到一心不乱，那个功德都能殊胜，不用再等无量劫，你这一生必定往生。那么，所以由此观之，从这里来看，这里引《法华经》，说明过去佛所善乱称名，皆已成佛。这是《法华经》的文它具足的文是这么说的：若人散乱心，入于塔庙中，亦称南无佛，皆已成佛道。如果有人呢，以散乱心，到塔庙中，到寺院、道场，只是称了一声南无佛，皆已成佛道，都能够无量劫后成就佛道，就像这个公案里讲的老人，他无量劫前称了一声南无佛，这一生就出家成就道果，那成就道果，他将来也必定能成佛。最初这个因就是念一声佛号。所以怎么能够不相信佛号功德呢？称名即是成佛种子那对于一个真正发起菩提心，想要一生成佛的人来讲，他怎么能够不念佛呢？怎么能够不一心不乱的念佛呢？因为念佛才能成佛。你念一声佛可以无量劫后成佛，那你念十声佛提早10倍了，念100声提早100倍那你要是用7天时间一心不乱的念，那你就提早到今生，今生就成佛。
假如你能够啊念到你一心不乱，你现前就成佛了。密宗所谓即身成佛啊，那成这个佛是成法身大事啊，分正即佛啊，礼佛。利益心不乱啊，所以这念佛，你果然知道他的功德，那一定是啊，至心的念。好，那这一段是将十二问答为我们破除疑惑啊，都讲过了。那下面一段呢？啊，是属于成劝啊，戒劝啊，教戒劝导我们啊，要啊好好念佛啊。我们来看藕益大师的要解：夫愿资素至于于此简易直解。无上圆顿法门，悟是为难，而折生退位；悟是为易，而慢不策力；悟是为浅，而妄至渺清；悟是为深，而弗敢承认。福愿，这个福就是啊。啊，拜下来，啊，拜在地上，至诚恭敬，到极点了。愿就是希望，资素，资是指啊出家人，啊，这个着染色衣，这个叫资衣。素啊，就是指在家人，啊，着白衣，啊，白衣就是素衣，啊，那么也就是说，福愿出家在家，四众弟子们呐、啊，包括智愚，啊，无论是上智还是下愚，啊，上智。你超过不了文殊普贤了吧？啊，他们都念佛求生净土。啊，那下愚呢？啊，再笨再愚蠢，也啊，笨不过周利盘陀前啊尊者，他就念扫帚两个字都念不出来。啊，教他半天都教不会呀！啊，这个我们讲他的智商啊，低的是啊，快到零了。啊，那还有地贤大师的那个郭路匠的徒弟，那也是下愚啊，啥都不会呀。上了年纪啊，怎么教也教不会了。啊，出家啥都不会。怎么能够住在寺院里呢？里面呢？啊，只好就给他找一个小庙，让他在那里修行吧。啊，他自己就啊，好好念佛。嗯、啊，那老实念就行。啊，下愚之人最重要是老实。啊，又不聪明又不老实的人，那就没救了。啊，能够老实。虽然笨没关系，啊，能够救，啊，佛菩萨不会舍弃他，啊，最怕的就是他又没有智慧，啊，还自以为聪明，还不老实，那就完了，嗯，那所以上智下愚，包括所有的人呐、啊，啊。对这一个简易直接的法门，简单容易，直接快速，
啊，意行道，就是讲净土法门，啊，是无上圆顿法门。圆就是圆满，啊，无余无欠的。念一声佛啊，就是成佛种子。净念相继呀，就必得见佛。啊，念到啊，理一心不乱呢，就花开见本性佛，就成佛了，圆满成佛。顿呢，就是快速，顿超。啊，不必经历啊很多的次第，一步到位，这个叫顿。啊，那顿法一般来讲，这是啊上上根人才能修得了。但是净土法门呢，上至下愚都能修。只要肯老实练，啊，那所以都是啊圆顿根性的。只要遇到这个法门，无不成就。那遇到这个法门，啊，千万不要把它看作太难了，啊。认为这个很难呢，这念到一心不乱，这太难了。择生退位，啊，升起退却之心，啊，推诿之心，啊，退却就是我不行了，啊，不敢担当。推诿是什么呢？哎，他们可以给，让他们修就好了，啊，推给别人了。这个呢，真的就是啊，把这个无上之宝啊，当面错过。凡夫想要这一生了脱生死，圆成佛道，除了这个法门，其他的法门啊，几乎是不可能的。那怎么能够？退却退位的啊，要直下成道啊，相信我，既然遇到这个法门，既然能相信，肯定是过去生中种过无量无边的善根啊，所以舍弃这个法门，我还修别的法门做什么？啊，别的法门对我未必能成就，这个法门是决定成就。那么同时，也不能把这个法门看作太容易。啊，听佛祖师说，这个法门是易行道。啊，他直接一行啊，就念阿弥陀佛就成功了，啊，而且这临终十念都必生啊，哎，那太好了，平常就不用念了，到临终再念吧。慢不策力，慢就是啊，漫不经心。这个漫不经心呢，可以说也是啊。现代人的一个通病啊，做什么事啊都不上心啊，随随便便马马虎虎，从小父母就没有啊在这方面啊严格的教导啊，
所以家教不严呢，这个孩子就养成一些不良的习气，长大要改就不容易啊。譬如这个漫不经心的问题啊，就是内心里没有一点恭敬心，对人、对事、对物都没有恭敬心。啊，所以什么都随随便便，啊，做什么事都不认真，不负责任，所以他这一生也就是这样马马虎虎、随随便便过完。啊，这种人到最后念佛。也不能往生，为什么呢？他就没有认真的想要往生，因为他不认真养成习惯，啊，大事小事都不认真，那对念佛往生西方这件事情也不认真，啊，这就很令人呢。痛心了，虽然遇到啊良师益友，遇到这个法门，这一生本能成就啊，但是却自己没有去啊认真对待生死大事。那这一生到最后还是要搞轮回啊，而轻慢这一切当中最可怕的就是慢法啊，对于啊无上的法宝啊都轻慢。你看，世尊过去做菩萨的时候，为了办手记，宁可舍身。你看人家多么的啊认真，求法之心多么切。我们现在呢，很难找到这样的人啊。佛法送到他面前，他都未必想要接受。啊，所以过去李炳南老居士也讲啊，啊，他们那时候求佛法是跪着去求的。啊，现在呢，你跪着把佛法送给人家。人家也未必要接受啊！啊，这真的是天壤之别了。那慢法的人肯定是得不到佛法，纵然经书典籍摆在他面前，他也得不到佛法。啊，佛法必定是要至诚恭敬心中求。那这一生佛法在面前都得不到，那他来生呢？佛法连碰都碰不到了啊，那就是啊愚痴啊，要经受长劫的轮回，就像盲龟啊沉没于大海当中，永远不起来了啊，起来想要呼吸一口气，再遇到人身得到佛法，就好像啊，啊这个盲龟刚好一抬头，啊穿到一个啊这个木板的洞里头，那个几率是太少了。所以啊，
我们呢，一定要培养我们的恭敬心，不仅对佛法要至诚恭敬，要学会一切恭敬，要在一切法中养自己的恭敬心，这样你在佛法中的恭敬才是真实的。那么，藕益大师在这里讲：“慢不策立，慢不惊心，就不能够策立金勤。慢不策勤呢？自己不肯上进。那纵然善知识在旁边，鞭子抽你，你也上不去啊。”必定是你自己要肯发心、上进才行。那么肯上进的人，他对于法、对于善知识的教诲，肯定是100%的去留意，去落实，不会说当耳边风，善知识提醒的，一遍两遍，到第三遍就不再提醒了，事不过三了，讲多了都会结怨。你要肯改，善知识才肯会说。你不肯改，善知识说了没用啊，徒增怨恼啊，何苦来？那只好放弃了。所以，我们呢，这一生能遇到佛法，遇到善知识，真的要生因种心，用因种心去降服那个轻慢心，用恭敬心去对治自己的漫不经心。那对待净土法门，要了解，这是百千万劫，甚至无量劫，稀有难逢。那就一定要认真的去修。要把往生净土当作自己一生最重要的任务，其他都能放下。那既然要求往生，那就要求清净。什么样叫清净呢？三业没有过非就是清净。身口意三业，断恶行善，这就是清净。只要身口意三业当中有过恶，就要痛下决心去改掉。《了凡四训》里面讲的，小则如芒刺在肉，速欲绝体；大则如毒蛇啮指，速欲斩除。
不能够姑息纵容自己的毛病习性。啊，除非是自己不知道，那没办法，那是属于无明，啊。但是你真有心修行的话，肯定善知识会提点你的。那真想修行的人，只要知道自己有过失，肯定下决心改，啊，不会给自己找理由不改的。啊，你肯改习气，证明你好要清净。啊，厌离娑婆，心求极乐，这才是真的。因为净土没有这些习气，三种烦恼，见思无、尘沙无明，它都不能起来的，都被扶下去了。啊，那我们凡夫如果还不想去扶烦恼，这一个不想的心，就说明你没有信愿。啊，你想扶烦恼，还未必一下能扶得住，更何况你不想。慢不测亲，啊，因循度日，空过一生。这是啊，最后自己吃大亏。啊，往生净土。不是那么容易啊！你不能把它看作就是浅近的法门，那么简易，我就念佛，最后临终也能十念，我肯定能往生。你这个心叫增上慢啊，这是我慢魔见啊！啊，有这个心，那就会慢不测亲。啊，反正往生的时候还没到，现在无所谓的，啊，有一点毛病习气，哎呀，慢慢改就好了，不着急。这就是慢不测亲。啊，所谓啊，明日复明日，明日何其多，我生待明日，万事成蹉跎。你要知道，我们烦恼习气呀，它是啊，自己会任运增长的。你如果现在不肯下狠心去断恶修善、改过自新，这个习气就在增长。现在改不了，以后越来越难改。啊，它就像滚雪球似的，越滚越大。小的时候没办法降服，那大的时候更难。啊，所以真修行就要真改过。啊，这才是说明你真愿意往生。那个至心信愿，至心就是那个心要到极点，啊，好要净土，就是好要身心清净，啊，如果你身上有不，心上都有不清净的这些业，啊，你还很欢喜。啊，你还愿意留下他，那就说明你没有厌离，那就说明你信愿不真。那你还认为你说我遇到这个法门一定能往生，那就是自欺欺人了，你会耽误了自己呀。那甚至
望至渺清，渺就是把它看得很渺小。这个法门太容易修了，啊，太容易修就啊，这个不想修了，轻慢。那这个最后给自己的害处就太大了，啊，所以一定要放下这个轻慢，啊，这个不公的心理，悟事为身而弗敢承认，也不能把这个法门看作太深了，啊，我们看到藕益大师这个弥陀要解，哇，这弥陀经怎么讲的这么深？啊，这个要往生西方，三种烦恼得伏住，这太难了，啊，那靠我们自己力量，当然不敢承担，不敢去担任。那你要懂得，这个法门啊，不是靠自力，是靠佛力。佛力当然是深，深不可测。啊，就像啊，藕益大师讲的，这是啊，诸佛所行境界，非九界众生所能信解也。这深呐！啊，连菩萨没有佛力加持，靠自力都很难信受、理解这个法门。但是，这个法门呢，啊，是靠佛力呀。我们只要至心信愿，必蒙佛力加持，必定往生。个个都能往生，万行万人去，所以要直下承担。那能够一心持名，就是即心即佛，啊，我这个心念佛，那这个心就是佛，啊，念念相应，念念佛啊，啊，这个道理要明白啊，啊，我们所念之阿弥陀佛，就是我们心性中本有的阿弥陀佛。所以，啊，我们的心能念，必定能感，啊，心性中的阿弥陀佛必定能应，感应道交，啊，呼应同时，那么下面，啊，这个佛祖给我们讲出，啊，念佛这个道理，啊，是讲到三要，啊，三种啊很重要的这个理念，我们来看文。盖所持之名号，真实不可思议。能持之心性，亦真实不可思议。持一生，则一生不可思议；持十百千万无量无数生，生生皆不可思议也。盖就是啊，
提起啊下面的这个文啊，那么下面是讲出啊这个持名的不可思议的道理。那么所持之名号啊，这是我们的心所系念的境界。这个境界名号是阿弥陀佛无量劫所成之万德洪名啊，这个功德是佛果地上的功德啊，所以名号跟如来的报身、应化身，都是佛果地上功德之所成就，所以是真实不可思议啊。这个真实，就是因为名号体就是心性，所以是真实啊。心性是不生不灭的，这是真实。有生有灭的就不是真实啊。那么不可思议呢，就是讲我们的第六意识的心没办法去思维，想不到啊。那意也就是口言了，更说不出来了。所以啊，不可思议，这不是一个形容词，就是教你不可思不可议啊。离言绝律，言语道断，心行处灭，这是讲到静养这个境界。这句佛号啊，它是佛果功德境界，佛的境界不可思议。那么这个能持之心性亦真实不可思议啊。这个能持的心是什么呢啊？能持之心呢，是我们的心性啊，体也是心性，它是诸法之本呢，诸法的本源啊，宇宙万法从这里出生的啊。那么它能生万法，它也能生极乐世界，生出阿弥陀佛啊，也能生出这一句万德洪名啊。所以这个啊，心性啊，啊能生佛啊，这心性就是佛啊。那前面讲的名号呢，是佛，佛即是心啊，所以能持之心性即是佛啊，佛也就是能持之心性啊。所以这里讲到啊，这个心即是佛，佛即是心，能念之心与所念之佛是不二的。那心跟佛是一如的，这就是讲这个法门之不可思议啊。因此呢，持一生啊，则一生不可思议啊。持十生、百生、千生、万生、无量无数生，
生生皆不可思议。为什么呢？因为能念之心所念之佛号，皆不出这一心。都是信心啊。那虽然我们现在没证得离依心不乱，但是能够这样老实念佛，正在持名之当下，也是暗合这个离依心之妙啊，暗合道妙啊。倘若能够明白了，悟了，就是见性了。了知啊，能念所念不二，这就是啊，真正证得离依心不乱。那么没证得离依心呢？你能这么念啊，生生相续，念念相应啊，就是念佛的时候，听阿弥陀佛，听得清清楚楚。听得明明白白，没打妄想，没有间断夹杂，那这就是事实性了。那么我们读到这个文呢，应当生啊无上这个殷重之心呐。当知啊，这就是优昙波罗花稀有出现的啊。中国有昙花一现，那么印度也有这个优昙波罗花，也是很难开花通常是佛出现的时候，这花才开。这是比喻佛身出现呢，很稀有。那我们能够了解这个法门之妙它的境界是佛的境界直接以佛境界作为我们心所系念的境界。又知道我们这个能持名号之心，当体就是信心。那能念所念呢，都不出信心。这个三要啊，境要、心要、法门要，这个要就是妙三种都是妙三种皆是不可思议。那藕益大师能将这个不可思议讲到了绝处了，那这部要解也是不可思议所以印祖称之为古佛再来为阿弥陀经做注解，都超过不了其上，这是真实不虚了。那么经文讲到这里呢，就是把这个正是无上因果正中分里面的第一课讲过了。这个正中分的第三呢，属于这个行正是行者执持名号以立行。这里头分两课，正是无上因果到这讲完了。那下面是从劝再次的劝应当发愿生彼国土那么这就完成正中分。
啊，那我们再往下看，这个从劝经文，舍利弗，我见势利，故说此言。若有众生闻是说者，应当发愿生彼国土。这个我见呢，就是释迦牟尼佛自己说，我啊，以佛眼见到这个利益啊，这个法门之不可思议，所以说出这样的言语啊，啊，这个经啊，那若有众生闻是说者，听到释迦牟尼佛说到这个法门，应当发愿生彼国土。啊，那这个劝导在《阿弥陀经》里面是一而再，再而三，啊，反反复复的劝导，真的所谓呀，苦口婆心。那我们是作为呀佛的弟子啊，就应当啊依教奉行啊，不能够再犹豫迟疑了啊，要直下信入，依教奉行。那下面要解解释说，我见者佛眼所见，究竟明了也。势利者，横出五浊，圆尽四土，直至不退未进，是为不可思议功德之力也。那么这一段跟下面一段分别是啊，从理跟事两个角度来解释。那么首先呢，是曰圆理事啊，这个理是圆满的理啊，净土法门是无上圆顿法门。那么世尊用佛眼呐 啊来观察啊，所以我见者就是佛眼所见。佛已经证得八自在我啊，所以这个我是随顺啊众生啊这来说我，其实佛早就无我啊，那么证得真我。那我见，那佛用什么见呢？啊，佛眼具足啊，佛具足五种眼啊，所谓肉眼、天眼、慧眼啊，这个天眼是天道众生也有的眼，那能看到这个啊更大的时空。那慧眼是二乘人所得的，用智慧观察啊，能证我空。法眼是菩萨所得的啊，能够啊这个消除法执。佛眼那唯有佛独有的，我法二执尽空。那么这个啊，佛以这个佛眼来见，他能够啊既照见了万法差别之相，又能够照见了
万法平等的体性。啊，所谓这个皆是平等相，啊，万法平等，啊，一合相。那么也就是说，事理双照，啊，都能够啊非常清楚，啊，天台宗所谓空假中三观明了，那所谓全事即理，法法唯心，所有的事相，那就是理。那一切法就是唯心，唯心所现。那佛是彻见本心呢，所以通达万法。所谓究竟诸法实相，啊，能够明了而不暧昧。究竟明了了，再为众生说法。说出这个往生净土之利的利益。所以我见是利，这个利呀，是什么利益呢？众生能够信愿持名，就可以横出娑婆五浊恶世，圆净极乐的四土。这个圆是圆满、圆融。你往生到凡圣同居土当中啊，其实就圆满生的四土了，四土都生了，四种净土那么都得到，这叫圆净四土，直至不退未尽，一到西方极乐世界就证得三不退。一位不退，不会退转做凡夫；二行不退，不会退转入二乘；三念不退，念念流入娑婆若海，佛的国海。这三种不退到尽，就是到圆满了，那就是成佛。你看，一得往生就能够圆证三不退，圆生四土，究竟成佛。这是真正不可思议功德之力太殊胜了。那这是在理上给我们讲的。底下呢就是从事上给我们说明。复次事例，曰命中时，心不颠倒而言，盖秽土自力修行，生死关头最难得力。先看到这儿。那曰实事，实际的事项来解释呢，这个事例这个利益是什么呢是就这个临命终时来说。我们能够信愿持名来念佛，修因结果到最后到临命终时，由于自己的念力还有阿弥陀佛的愿力相结合，就能达到心不颠倒，即得往生阿弥陀佛极乐国土。这是大利益那要达到心不颠倒，一般人是很难很难的几乎是不可能了。现在是五浊恶世末法时代，
几乎不可能。那唯有仰仗佛愿力加持，才能达到心不颠倒。如果你真能明白这一点，那你一定死心塌地的啊修这个法门了。因为这个只有不颠倒才有可能了生脱死啊，心颠倒了一定是随业流转了 啊那么我们这一个秽土上的修行人，靠自力修行到临命终时啊，楞严经上讲，未舍暖处，一生善恶俱是顿现。这业力啊会现前啊，暖处，暖就是火大啊，人死的时候四大分离啊，这个火大还没有离开那个时候啊，火大就是人的体温啊，先是断气嘛啊，这个然后这个肉体就开始腐烂了啊，所以风大断气了，没有了，这个地大就开始腐烂了，火大呢体温开始下降啊，这个水大，肉体里头的这些体液血液都不能够去循环，停止了，火大还没有完全啊散掉，还有体温啊，但是气已经断了，这时候自己做不了主了，一生的善恶，你所做的善恶业俱是顿现，这就是生死关头啊，在这个时候啊最难得离。在中经录里面把这个位称为乱心位啊，人死的时候第六意识已经不行了啊，人已经不能够思考了啊，第六意识它会灭掉的，那就剩下第八识当中那个习气就乱冒乱发，那就看你第八识哪一个种子最强，它就先发出来啊，你善业善的种子强，善业现行，那你就到善道，恶的种子强，恶业现行，到恶道，念佛敬业至心信愿，这个业种子强，这时候往生西方，这不是靠你想的了啊！因为这时候第六意识想是想不起来了，没有了，所以这个时候啊，就是看你的真实的状况了啊！你这一生是真的是假的，真修假修到这儿，肯定验得出来啊！你没得装，没得虚伪的，因为那个能装能虚的虚伪的心已经不在了啊，真实面目全部现前啊，所以这个靠阿弥陀佛加持呢，你才能心不颠倒，你那个第八识里头的那个业不会乱现啊，一定是敬业现成就，这是大利益啊。啊，靠别的法门，你想在这个时候做主宰，估计都不可能。啊，对我们凡夫是不可能，你大菩萨可以。今天呢，时间到了，我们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